玩去呗，就去吧，去玩去吧。他能信我把他扔水里那红龙吗？啊？你摸摸老大，老大让你摸摸。哎呀，他应该还记得我给他扔水里那红龙。这老大，都留吧。没事。你整柴火干啥呀？啊？反正老大也出来溜达溜达，跑一跑。啊，感谢彭阿崔，谢谢彭阿崔啊！相好的来，那不得冻跑呢？老大好久没出来了，那老大是正儿八经好久没出来了。走走啊！咋了？感谢四叶草啊，谢谢四叶草，真羡慕你，不用上班，还有那么多狗陪着。羡慕，那有啥羡慕的呀，铁子？因为他们想到他们也可以整一帮，不紧的。你也可以整一帮狗啊，养狗其实挺累的，知道吗？跟狗打交道，兄弟们，欢迎小温柔啊。你就是跟人打交道还挺累的，你更何况跟狗了。老大，老大坐这儿，老大坐这儿来摸摸。老大，老大。哎呀，快走快走！哎呀，要老大，真好，能去海边儿，真好，能去海边儿，什么意思啊？去江边儿啊？能去江边儿？这个哪有海呀？感谢健康养生达人啊！健康养生达人，他家谁来着？嗯、六六。六六是吧？嗯。啥呀？我怎么感觉好像蹦出火花了呢？我拽的呗。啊，我们犯三折了吗？力量大吧，干折了吗？拿起三折磨什么的？真牛逼！我操，干折火花。我就喜欢老大，俺家老大长得白净，长得好看。老大，老公呢？小七。小静看那姑娘能认识吗？小静看那姑娘能认识？哎，这逼逼啊，跟我长一样呢。啊？哎，你说，哎，你说这怎么行？逼啊，这逼啊怎么跟我长一样呢？这什么玩意儿啊？哎呦我的妈呀！我的天哪！来呀，巴顿呢？巴拉顿，你过来看这什么玩意儿啊？我的妈呀！真他妈磕碜，真好看呢。干嘛拉车轱辘？哎，过两天小狗要打两针疫苗的，带它出来玩。小狗啊，太小了。这天太他妈冷了，也就在屋里能玩。屋里玩。哎，咱带小狗出去滑雪能行吗？能冻死，能冻坏呀？啊？冻嘚瑟了？那这二米咋没事呢？俺家这个多大了？俺家五个来月了。哎。啊，东北话真有意思。俺家这还挺牛逼的还。哎，驼哥，那走啥呀？别去了呗，那不有吗？啊？啊，操！别追，咱要看好哪个了，上人家床，等着就咱的呗。哎，靠这个也行啊。啊，架条子呀，就架豆角子呗。啊啊啊啊啊！你还知道架豆角子呢？知道了。我以前，我现在知道是夹豆角子。以前我以为夹土豆子呢。广州热得穿半截袖。老大，老大，你开心不？老大，你看老大长得这，哎，你带的是谁？黑米和海蒂是吧？他俩我怎么这时候认不出来呢？他俩。拍着呢，太棒了。啊？怎么给撑开了？哎，我看俺家那个，这天黑的太早了。哎，你用不着，用不着走那么远，就这就有。你不能开下杠子去。啊？开
地方雪埋的啊，兄弟们，是不是雪埋的？兄弟们，你们想买酸菜的啊，咱酸菜啊，感谢老大老公。哎哎，灯泡多带一个，能买大，感谢大家伙啊。对，买大米饭你们自己下单就行了啊。快回去，多冷。哎，今天还真不冷。哎，今天还真不冷，我他妈直冒汗，我操，我想脱了衣服。啊，我坐顶上，他俩唠我，我有点冒汗呢，驼哥，有点冒汗呢，我。我有点。哎。我操！爸，我的老家就住在这个屯儿，我是这个屯子里土生土长的人儿。枪犬，哎，这俩家伙好啊啊！这俩家伙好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！哎，他俩累不累？哎，这两个底盘低，我感觉。啊，他俩底盘低，太有劲了。拍个段子吧，哪天白天的时候拍吧，兄弟们，行不行？哎，土哥，你哪天你穿裤衩子，你就冬天在雪地里头，让他俩拽着就拍个段子好啊！啊，唱着歌，我的老家啊，就坐在那个屯儿。哎，咬了啊！哎，这家伙太欠了，这小狗。哎，真行，你敢不敢？就哪天穿个裤衩子，就不光腚，光着膀子。你敢这天出来光膀子吗？啊，敢不这天出来光膀子穿背心吗？我不做了，有点磨腚沟子，有点磨腚。我这屁股有点烫挺，啊，我这屁股有点烫挺。来那个小坐免费坐，你要在游乐那设施，啊、老爷光坑别人家狗狗，我坑别人家狗狗干啥呀？哎，这两个跟巴顿啥关系啊？这俩？这都是有亲戚，实在关，实在亲戚，兄弟们，这都实在亲戚，巴顿，真的。都关系老好了，关系不好他能拉我。老大，拉你老大，来，你拿着手机来，你拿手机，拿着手机，拿着手机来，老大。哎，他俩拉老大去啊！啊，老大来，给你坐。这狗能拉到人吗？能，刚才他老爷不已经在车上坐一圈了吗？我亲戚不比狗沉呐。就是。我亲家不如狗啊，你。看了吧？走。哎，玩了这是。咋整？你看，还有过去，还有过去安慰的，看了吗？看俺家那个，你看俺家那个，哎呀妈呀，二迷糊啊，你可真行啊！啊，就他管老爷，看了吗？哎呀，他在那高兴呢，哎呀，主人卡走了，那呗。幸灾乐祸去了是吧？老爷子家哪有人啊？哎，你看，二宝美的 啊，跟俺家狗美完了，真的吗？鼻子头我。